后来乡亲啊，说落来，保育大救援，一只是乌熊，一只是石虎。先来看今年的10月，一只台湾乌熊伫台中和平互战战着，当时伊极度滚凉，倒手掌受伤，看着真可怜。经过2个月治疗复原了，兽医来评估，冲啊来野放了。在一大阵工作人员的协助下，这只乌熊顺利登去深山。这门框框救起来，这只大乌熊为人来冲出来，3步做2步行，冲对树林去。工作人员喊到大细声，过来拍铁笼啊，搁制作一寡噪音，主要是希望讲这只大乌熊远离人群，赶紧走入去深山内。野放的大乌熊就是今年10月伫和平山区钓这的台湾乌熊。倒口受伤去掉，经过2个月治疗休养，过程中目镜者到工作复原，体力恢复。12月23，体重有88公斤半，比头一摆治疗时肥5公斤，而且呢，佫变成做蜘蛛熊，真后白，行独木桥嘛无问题，所以讲兽医师评估讲会使转去啊。经过专家会议参考他过去2年冬天的活动范围评估后，所选定远离人烟、临近国家公园的深山来进行野放。大乌熊顺利野放，当时林管处嘛利用卫星发布器来追踪，并且搭配电子围篱，继续观察乌熊的状况。除了避免人甲熊佫发生冲突以外，嘛会使确保伊会使顺利回归山区的生活。